收看《维新世界》，大家学易经，华人班授课。各位华人同修，阿弥陀佛。我们继续来讲解玄空学。还没讲解以前，跟各位宣布一件事情。我们在元月五号到元月二十一号，我们继续上课，能留下来了，我们来赶快去办一些机票的延期。2006的元月五号开始，到二十一号，我们这一个圆满，这么等于十五天的时间。这十五天的时间呢，该复习了，你们有疑问的，该怎么解的，我就跟各位解。所以我也希望大家这一次这么辛苦，那么老远跑回来。我还希望尽我所知的能够传给各位。若是各位留下来的，留下来；若是各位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没有办法留下来，也没有关系，我就会把上课的这个 DVD 片子也会寄给各位，还有讲义也会寄给各位。这点在这里先各位跟各位这个宣布一下。那我们下午呢继续来讲解这个悬空爱心。中午就是少林寺，他们方丈永信法师的徒弟到仙佛寺来嘛，他们要盖一个叫十方寺，十方寺，佛教十方寺呢。在去年呢，我去看过永信法师，他也希望我什么见个面。他们现在了解了，寺庙的风水很重要，特别过来了，希望能够他们盖的寺院能够帮他们点个地。能够盖好一点，能够为中华民族文化，尤其在宗教方面呢，能够把这个好的风水依法来建设。还有呢，他们在荷兰，在一个什么地方呢？名字我记不起来啊。要雕刻一个大佛卧佛，436公尺，将近半公里的卧佛。目前最大120公尺在重庆，在四川，在重庆那边，现在雕一个400多公尺的，坐佛，80几公尺，在两三年前就一直要我跟他提供意见。我跟他讲了这个时机还没到，结果在里面绕了三年，现在才拍板定案。那个佛在山上雕刻佛像，尤其大的佛像，它能安定当地的不安。所以这个一个法则呢，我有写了一些法则。那我们可以从出版社呢，我那有印哦，那各位呢，可以请过来，送给各位。在山上，你有九星怎么破法？那个山有什么煞？你佛一雕刻上去了，大佛雕上去就是破化煞。像乐山大佛，以前就是常常水灾，常常旱天灾。那乐山大佛雕刻好了，
地方平静下来了，这个大火有大火的功德，不是没有功德啊。所以我们学造风水学，我们目的是要将后天的建筑如何融入自然。融入自然呢，就是一个大功德嘛啊。所以啊，我说好了，明年找时间呢，我再过去看一看嘛。好，未来若是大了，各位你们有在大陆的，我就会找你们，大陆找你们，我们一起去看啊，怎么样去为中华民族，我们二十一世纪啊，这还有一百年，怎么样将啊这个文化道统风水学的妙法啊，能够把它安定下来啊。中午啊，也接到北京国务院他周易国际哈研这个学会啊会长呢啊打电话来，请你一定要来当我们荣誉会长哦。我说好了，没有关系啦，反正要大家交流嘛，中华文化的这块宝呢，好，我们不能让它在我们这一代呢啊没有生气。好，我说好了，这个过年后我就过去，如果两岸的易经能够让他交流啊，所以未来在世界上中华文化就是尤其在易经方面会在地球上蒙更多的芽，放更大的光芒。这个也是老祖王禅老祖师尊他安排给我们的机会啊。我们也希望以后未来世界各国有我们中华民族的易经文化道统的地方，文化道统这个法呢能够落实在整个地球，地球村若是有地球村出来了，好，我相信我们人类的浩劫就会啊渐渐的减少。这个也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我们该做的啊工作啊。这个审视悬空学我们出版社还不够，但是没有关系，我先交给你们好呢，我们自己印的啊，重新制把它啊，重新修正了自己的书，自己出版了啊，这个在一个礼拜啊才能出来。那么若是急着要，就像再买，那买回来了以后和我们整个一本书的系统就不怎么一样。所以我请各位呢，反正我们在两天又要去玩了嘛那这个呢我们就用我们自己市里面的系统好不好？好啊，谢谢啊。有惊喜。以后你们回到家里，书摆起来也比较庄严一点。啊，再过三年，我们的大集结，那时候一千多本，你们要的话再回来请。但是我那时候没有钱可以送一千多本了。你要请回家，好、啊、当装潢了也可以，当装饰也可以。这个在三年的2008哈、啊、才能大集结一个段落哈。我们接下来讲悬空哀星。悬空哀星呢最主要是讲时间，讲这个什么时间才能应验啊，什么时间才能进入啊。比喻我们所讲的有一个叫五黄煞，五黄就阴阳变化不一，颠颠倒倒。若是我们家里的门开在五黄的门，家里的人呢，都怪里怪气的。而且呢，出去你所碰到的朋友，也大部分物以类聚，怪里怪气。哦，这个是纳气口的重要性。啊，若是你门开错了。表面看得开门啊是很好，事实上呢那不对。在台中县清水
我们一位师姐，夫妻都当老师校长嘛。啊，有一天呢，我到他家里去，我说：“校长啊，你家里换着这个窃贼小偷哎。”你说干嘛呢？我说是啊，没你当花板来讲。那时候刚好民国73年，啊，72年我开始行道，73年刚好转运，74年呢捷星就会到了。啊，74年的，啊，我73年跟大家看了、哦、去看了、哦，啊，74年，他二楼的钢琴竟然可以被调走，你看。那是大工程哎，夫妻去学校上课了，上班了。那一天的孩子本来都在家里，啊，他阿姨又再去玩，阿姨再去玩了，结果啊，小偷来，连二楼的钢琴也把他搬下来了，搬走了。过了不是再2-3个月，啊，家里又进来搬，连续3次，弄成紧张兮兮了。我是叫你把门开中文就好了嘛，你还要、哦、我开龙文，我跟谁学的？跟谁学的？要开龙文，我无你要叫来要死哦，哦叫来要死哦，意思讲话葫芦话很土嘛，你这里又叫来要死哦，无应该的呢，啊好了，我改了，你若唔愿意，尽管慢改。心不甘情不愿，你就不要改嘛。他改了20年，也没有再换什么事情。那个就是，啊，换上3B，哈，3B，啊，还有我们一位以前台中市的老市长，我去他家了，在西屯路，我说市长啊，你们开在这边。啊，换小偷哦！你干嘛呢？家伙大，这是下哪个处？哦，这个人那么大胆，谁的？他们知道谁的家？啊，好了，后来你说这家伙大，家伙大，过了没有多久呢，他的金保险柜呢，在4楼，结果小偷上去，他背下来，他家里人，啊，他妈妈，他老婆。哦，他的哥哥还跟他打招呼再见哦，再见哦，被载走了，里面有一些定存，一些钱，你起码你给我被背走了咯。哦，那天晚上再到楼上看到钱都金库没有了，才想到下午跟那个再见的身上背着。包包的那个大的金库还背走，啊，那市长呢，姓曾嘛，才啊，老朋友，我的金库被背走了呢，很嚣张哎，我没有办法，不是告你开在贼文嘛，哦，这个是很应验的，啊，在20几年前，我还没生病，到澎湖。我们一个姓洪的朋友，他家里，啊，他的阿姑啊，我说，哎，你这是在修，好、啊，这他是这个鱼竿呐、啊，烤鱼竿或者修鱼竿呐、啊，哎，我你这修鱼啊竿还是拍鱼啊竿？他阿姑听不懂，我你这会修厨的，变成修鱼啊竿嘞，更别啦，10几年了都没有事嘛。我说好了，没有事，你不要多久，你看一看你就知道了。我回来了没有多久了，整个工厂修了了，啊，修了了了，他阿姑也是因为知道了嘛，啊，笑一下打电话给我，啊，张董，那时候我还没生病，但是我那时候我的雄风爱心就很厉害了哦。啊，张董，什么事？你是派人来把我放一把火，我派人去帮他放一把火。我说你是谁啊？我说某某人，我拿回修出来了。对呀、啊，回修了，回去修了呀。啊，损失很多钱。我说告诉你，
因为你的炉啊，放的位置刚好禄存星，禄存星在那边，而且九紫是中女，好、哦、火星，九紫火星和禄存，啊啊，禄存星呢，劫星口舌，劫星在那边，啊，所以你一定会也会修出，就会修了嘛，他再盖好了。也不，我说你换哪一个？哎呦，我们的当地的地理师来说，赵魏要放那边。我说放那边没有用，有个修的，整理好了有个修，修高碑啊，倒闭了就不会再发生了吧？不然怎么办？以前远东百货公司啊，远东百货公司呢，好、啊，那我说六年到七年一定要回修去盖，因为。远东厨房第七楼那个餐厅的灶位整个都错了，在那个地方呢，刚好在七次，七次属于口，九子属于火，火克金，然后在木星一会到木啊，火上加木不是加油，一会到就会修出，六人到七人的会修出。教师是启发智慧的贤者，唯有了解学生特质。修几间？贵阳啊，万东啊，啊，啊一间修了，有怕你啦。时间到了，都过来啊！哦，我这个事情，我说这个闲空哀心就很重要。啊，你凶心，你会到先造招美丽。啊，以前我们一位老师兄，啊，他。也是开一个瓷砖，哦，瓷砖的工厂，瓷砖应该来烧没有问题呀、啊。我说，哎，你的瓷砖工厂，你的炉工安必安在九子方，当然的用，对呀、啊，九子才对呀、啊。火，我炉啊，哦、火炉瓷砖要九子才能烧得香哎。我讲你烧个点火烧去，烧个点火烧，啊，结果呢？啊，炉工安上去了啦，啊，过了没有多久嘞，跑来我台中了，老师，我瓷砖要出来的时候，那一段时间都不准，等到出来了，已经瓷砖都超会大呀，连续烧了好多趟都烧坏了，我喊炉工不能安在神，不要安在九主方，刚好是天运是七运。天任七运属于金嘛，你在火克金就不对了。那么现在天运属八运，八运属土，金没有关系耶。最怕木，三必木，木来克土，三八为棚，抓都不放。哦，这个很糟糕哎。所以我们到八运来了，刚开始，各位很有缘。可以造福更多的人，最起码还有十六年，十六年很长哎。如果运不好，十六天十六个小时就很难过哎。啊，这个是我们悬空哀星的用法，但是我们的悬空哀星和一般啊民间所教的悬空哀星有一些不一样啊，一些是我们施工。师父直接真传下来的，啊，是属于教外别传。我们不是怕这一些妙法传出去，妙法传出去，大家能够减少灾害是最好。可惜呢，很多会利用这个去做一些不好的事情，那样恶因是我给的，我很不好。所以各位，哈、啊，若是有一些特别的，那你们自己好好用好了，以后再传给别人还是要传，不能到你们这一段这一代就把它断掉了，也不行，哦，所以妙法应该普传，尤其呢，悬空哀星、悬空大卦，哦，在点大地理的时候，啊，我们悬空大卦很重要。而且点穴
我希望我们现在的大题就讲完了，元月五号以后呢，我就多一点时间，我们去游山玩水，好不好？好。好、哦。那要不要都要不要都回去、啊？然后我们呢，专门租一部游览车没有关系。哦，这反正那是还有十五天嘛，哦，我们有空就出去现场教学嘛。哦，大家回去呢就可以。啊，以后你们到就哎，那里有地理，那里有地理，那里有些哇，一丁神仙跨车道，二丁神仙摸山走，跨最靠了，三丁神仙摸山走，四丁神仙的过门道，也不错，过门道比较聪明，哈哈，好了，我们来讲悬空哀心，我们在这个地球。周围有太阳、月亮、九大行星，九大行星的引力，故能像这样，有各种引力相互牵制了，有了很长的引力，有的星球很近的引力，有的在不同角度的引力呢。那九大行星，所以说九大行星它有一个它本身的自转、公转。我们地球的自转与公转，所以早上啊、给各位看的录影带呢，就是说在地球另外一方，究竟是要有地球的磁场来做判断，或是以这个我们太阳系的虚空来做判断呢？你看小格局的风水呢，当然用磁针来量。你看大格局的风水呢，要以星球的星球方位来量，地球只是一个小尘埃，啊，指北针，啊，南北，我们要跨越地球在这里看待这个是这个，啊，它呢相互的感应。那我们在讲这个课，也有在啊的当地。看到感应也有宽层面的感应，但是无论你是我们这一栋房子，地球这么大，在这里而已，在这里而已，但是每一个方位里面呢，这个延伸出去的太阳系的九大行星，哈，它的华，哈，它的引力，它是整个九大行星。它的引力相互的作用，而不是小小点的引力，这个我们必须要正确的认识。所以我们的易风水法，大的大五其外，细五其内，也就是这个道理。阿弥陀佛。